赵露思出事了，这个锅他不带，工作室急于澄清，网友一针见血。艾特肖战的名字在微博上极为显眼，5月30日出现的唯一一篇。赵露思的短文写着我喜欢你，只有3个字，当天晚上就发布了。目前肖战人气很高，所以很多人都认为赵露思是想利用这个优势引起关注。如果他现在还没有发布，那您为什么觉得有必要在这个特定时间发布呢？2位明星同年生日，几乎同时出道，结下了深厚的友谊。他们大胆的公开宣言是他们过去合作网络剧的结果。许多人认为2人受到了他们共同的关系的影响。赵露思和肖战作为娱乐圈里拥有者或朋友的公众人物，毫无预兆的轻而易举的表态。许多公众认为这条信息是由 P 和 P 制作的。向他们不喜欢的人表白被认为过于大胆而不能在互联网上进行。于是为避免谣言传出，凌晨时分，赵露思工作室迅速发表声明，澄清他们提供的信息并非发送的信息，希望大家不要听信他们的言论，继续利用他们的言论散布虚假信息。原本工作室的态度和这个说法是一样的，我不能因为我没有做过的事情而受到责备。赵露思因为不了解，已经忙于拍戏累了，这让她对突如其来的网络舆论更加不知所措。针对这一担忧，网络上不少人称赞工作室发表了公开声明。因为这个传闻对肖战和工作室都有影响，很多人都觉得他有必要赶紧发表声明。尽管看起来很困难，但我相信当人们看到这个谣言变得如此之大时，他们就有了坚持下去的决心。从那里开始，互联网上的谣言可能会失控，无论如何都无法触及。赵露思已经走红，今年发布的许多项目增加了她的知名度。肖战最近有好转的迹象，但赵露思不想和肖战发生任何冲突。她不想和他有什么无法解决的宿命，也不想陷入自己解决不了问题的境地。工作室想确保赵露思不会受到这种情况的影响，他们想澄清一下情况，以免赵露思对这个项目失去兴趣。最重要的是，他们不希望赵露思因为那个黑锅而改变计划。演说的清晰掩盖了他的心酸。模仿肖战是不明智的，因为他擅长自卫。至于他的天赋，就在于传达他的意图，加强他的防御。任何试图预见这种事件的尝试都是不可能的。事后提供反馈以避免反复发生纠纷或自我保护至关重要。人们在考虑自己的利益时，只能先关心自己。但是网友们的说法却是极其犀利和真实的。他们都指出，没有任何事情是没有理由的，不管他们感觉如何。为了散播谣言，造谣者痛恨赵露思拒绝承担任何责任。他们也讨厌他和他的工作室保持态度的方式。人们喜欢八卦，因为它很有趣，但寻求谣言的人只关心传播负面信息。虽然有些人拒绝分析某件事是真是假，但那些有偏见的人不会使用想法进行更深入的思考，避免让自己卷入公共争议。你的直接职责是与他人分享你的想法，这样他们就不会进一步传播他们的观点。你必须立即行动，因为时间不多了。通过采取这一步骤，您可以避免公众对整个人口的强烈抗议。赵露思、吴磊 CP 粉还好吗？剧内余称，花粉是人均载体粉，生粉多为闺蜜粉。虽然有时很苛刻，但我还是希望我的偶像是好的。不过也有粉丝群只关心自己的幸福，几乎不理会明星的想法，那就是 CP 粉。最近最有名的反面例子就是吴磊和赵露思的 CP 粉无路逃跑。注意，这里提到了一些极端的 CP 粉，并不是所有的都可以更换。2021年的故事，那年迪丽热巴、吴磊主演的《长歌行》开播，赵露思在剧中饰演女二。虽然和吴磊搭档的棋牌戏不多，但短短几分钟就被观众撞到了。同龄的小演员，脸红又年轻，难怪观众吸毒。投资人可能也看到了2人的 CP 感，很快2人就在电视剧《星汉锦绣》中正式合作。该节目在播出前就备受关注，播出效果也不负众望，它成为今年夏天最热门的车型之一。吴磊和赵露思的人气也随之走红，2人也收获了不少 CP 粉，也就是现在大名鼎鼎的无路客越狱。起初 CP 粉表现正常，
只有朗朗在微博评论区和2位明星的相关视频中吸糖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 CP 粉的规模越来越大，有些人也变得胆大了。中午时分，杨光正在筹备电视剧《樱桃琥珀》的消息传出后，吴路克开始逃跑，为2人寻找出路。博主一说起这件事，就会有 CP 粉，有时中午还会在杨光和侯洪亮的微博上 KY。说实话，粉丝主要舔年糕的情况并非没有先例，但这样做真的很让人意外。更值得一提的是，赵露思方否认参演，正午阳光明确否认樱桃琥珀已立案，但仍有粉丝愿意公然舔饼。当事人之一的赵露思可以说受到了很大的影响，因为在造谣时说了不要卷入之后，在 CP 粉上传播开来，被质疑太大了。此外， CP 粉还为他树敌，甚至不理智的 CP 粉骂其他女演员，言论也可以恶意表达。经历了这一系列事件，逃出的吴路克真是无处可逃。另外，石原也注意到，这种事情在赵露思身上已经不是第一次了。几年前，赵露思和丁禹兮合作了传闻中的陈芊芊。随着电视剧的热播，双方都收获了不少 CP 粉。当时，丁禹兮和张雨绮也在玩。男主虽然在宣传2部电视剧方面站稳脚跟，但还是成功击败了一小部分 CP 粉。一边疯狂嘲讽张希，一边对丁禹兮说有仇恨，攻击明星与老板不同的搭档， CP 粉的开胃菜，攻击老板的丑闻对象，真情人等等，最令人费解。回到无处可逃，当璀璨星辰播出结束时，吴磊和赵露思被曝是假货，因为吴磊的真女友在小米的家中饰演黄磊的女儿向涵之，2人还合作了电视剧《启航》《起风时》。此外，还引用了一些证据：一，吴磊直播时无意中曝光了一位朋友在微信上聊天的头像，被细心的网友怀疑是雪地里的人的照片。向涵之的滴滴和微博头像很像。二是王安宇绯闻曝光时，被网友曝出与王安宇合作的女孩是吴磊的女友，而照片中的人正是这个意思。此外，也有网友表示，恋情消息曝光后，将虚像化为火速，表达了自己的愿望。但情况是这样吗？消息一出，吴磊方辟谣说太荒谬了。然而，一些 CP 粉却如没看到一样，用自己的 CP 和善意打了汗，在多个平台上对他进行了长时间的人身攻击，并大喊 sisters。 也就是说，2002年出生的向涵是嫂子，敲门的 CP 比别人年纪大，不就是叔叔阿姨吗？让我想想，施于人，勿施于人。韩毅没有说话，他的好朋友曾回复说谣言是 PP 图传出来的，但收效甚微。即使是现在，他喃喃自语的评论区也充满了脏话，感觉这个女儿受够了。他回复了网友的留言，我还没换头像。然后答案进入了相关主题列表。工作会到此结束吗？当然不是。按意思，被骂是默认回答，还被吐槽不红像人渣。反正 CP 粉说的有道理，黑白颠倒的能力着实令人惊叹。当年窦唯和陈都灵的 CP 粉也是疯了。电视剧《好时光好景之几何》播出时，窦姬并没有在戏外与陈都灵交流， CP 粉们看不下去了，跳进了董季女友和超莲的评论区，而且黑色直接转移到了东基粉上，涂上了名为什么东时的黑色。吐槽之下，这句话比一句话还难看，果然是一粉顶十黑。写到这里，我真的觉得一些狂热的 CP 粉，不管你敲门的 CP 是真的还是假的，都跟其他明星没有关系，是不是很可爱？